用同太空梭上的等级，研发出抗静电材质，符合高空环境活动，避免摩擦产生静电干扰。另外，局部还搭配着混纱材质，加强结构性。这一次这个新制服的设计最重要的是这个我们采用了最先进的这个机能布，也就是说，它可以这个就像我们这个穿运动服一样可以这个180度，你这个在做任何的服务，这个空服员在做任何的服务工作的时候不会受到拘束，在遇到一些气流或一些这个空中不稳定的状态的时候，能够做出最好及时的因应，忍受很多就是外界的这个指责，说我们的换机的速度太慢，实在是因为我们非常重视飞安这种事情快不来，因为有历史的教训。这个 ND 机队可能要用拆零等等这些方式用退役，可是很多国家都在跟我们要采购我们全部的飞机跟全部的设备。那原因是什么？因为 ND 机队虽然老了我想给大家一个观念所谓飞机的维护其实它只剩下像20几年的飞机，它只剩下机壳是旧的，其他它的零件几乎都全部换光了。它其实不是大家想的像汽车或者像一般的这个运输工具它这个飞机它是有这个高度管制的，所以只剩下这个机壳是旧的，其他都是新的。那机壳的部分，因为 ND 是做战斗机的，所以它的机壳非常坚固，大家可以拍一下，每一个地方都倍儿亮大家可以去看，我们维护的非常好。不过我非常欣慰，就是说国外很多公司认可我们的这个维修的能力愿意采购这个是我一个莫大的安慰了。ND 这款飞机最适合飞这个2个小时左右的所谓的国内线。那这个不会是小国2个小时之内的不会是小国嘛？我们大概有4、5个国家在跟我们准备要采购，现在都在议价。那我刚才提到航空公司最重要就是计划，最重要就是飞安。那我们现在先致力于这个 ATR 的引进，然后等到这个市场上这个我们的载体机单走道的飞机市场比较稳定了之后，我们再来评估。因为现在几乎是一团乱，这个空巴订不到 ，MAX 又不能用，那也不知道怎么选择。我觉得到时候自然经过飞安的讨论呢，我想这个包括各界都会给我们一个最好的建议，我们会做出最好的选择。谢谢。